七岁的小妹妹蒂西用她们稚嫩的声音清唱新年歌曲，留下她童年最可爱美好的新年快乐。恭喜恭喜恭喜你，每条大街小巷，每个人的嘴里，见面第一句话就是恭喜恭喜，恭喜恭喜恭喜你呀，恭喜恭喜恭喜你，贺新年，祝新年，祝大家都过个太平年，天增岁月人增寿，春满乾坤福满门。上了一年级的雨欣说华语的机会更少了，和同学们都用英语沟通，快快抓住过年的机会唱华语新年歌曲。